你好，我是双和公园陈医师。今天的话，接获了一位爱心人士陈彦佳先生的话，然后呢，他抱着这一只小白狗，是他在士林百灵桥右岸的话运动的时候发现了这一只小白狗。你看，他的前脚断掉，然后呢，蜂窝性组织炎，然后整个肚子底下严重的挫伤，而且呢，他的骨盆的话应该也是有被车子撞到以后无法站立，然后呢，这好心的陈先生的话，他很想救他，然后呢，他通知了造生会，造生会我会帮忙，然后这一只可怜的小白，等我帮他做 X 光，然后验血各方面的检查的时候，然后陈医师再来考虑如何帮这一只小白手术，和网友为这一只可怜的小白的话集气，也为这一位陈彦佳先生的善心的话表达赞扬。